1月2号，今天晚上不是晚上，傍晚那时，我儿子问我一道题，讲了几句话，就开始烦之后呢，就生气了，现在也没好。就给自己找不痛快，知道吗？怎么办？这学习吧，我还想跟他一块学，学着学着就翻脸了。为什么呢？就觉得他不动脑子，但有可能他真的是不会。今天是什么？甲是乙的2/3啊！我说你设一个甲，不对，一个2位数，10位数是个位数的2/3。我说你设个10位数是 x， 个位数是 y。好，从开始我说你写下来，好，开始写字就开始生气了。x y， 我说你把10位数、个位数都写上，好看，写了个10，写了个个，那个个上面那个人和下面那个一就分那么远，我就把个重写了，好，重写了一下。我说你整个重写一下，好，跑上面去了，重写一下。我说你把算式写下来，他就不会说从左往右，从上往下写，就老拿个大纸，多大的纸都是从中间开始写。不是说他浪费纸，他这么个写法，到考试时候这个卷面就乱七八糟的，听不进去了。说多少遍了？我老婆说多少遍，我说多少遍，听不进去了。好，这个是写吧，个位数、10位数、个位数。我说你把方程写下来 ，x 等于2/3x。我说你读一下那个式子，个位数、10位数是个位数的2/3，10位数是几 ？x 等于几 ？x 等于2/3，3/2什么？2/3x。他是真的不理解说那个 y 的东西吗？都说了有这个 y 了，他为什么 x 3/2x？这就是那种小学1、2年级刚开始学习时候的状态吗？脑子转不转的？有没有脑子？6年级了，有没有脑子？受不了了。今天早上8点就出门了，我们3个人加3条狗去山上干活，去冰柜里这些东西收拾收拾，就那种常见的街上那种垃圾桶，就是现在统一用的垃圾桶，现在垃圾桶都统一用，真是可以。然后那个清了几袋子啊，1、2、3、4，填满了整整4个垃圾桶，一个垃圾桶放3个袋子，差点没累死。回来就给狗剪了个毛，给王太剪了个毛，还剪了它淡一下，可能没剪透吧，还是怎么事也没敢看，感觉挺对不起他的，吓的。
洗完了给3个狗洗完澡儿，我和儿子洗了个澡儿，洗完了就快4点了，饿了，然后看了会儿书，吃完饭我妈包着饺子，吃完饭，然后看看手机，就开始学习，学习就生气了，生气不说话了，我不说话了又。然后看了这儿有个什么书，《隐夜书城》，这个书是以前过的书吗？广西师范大学啊，是以前过的。有点生气了，哎，这么贼他妈气死拉倒。